大家好，欢迎收看蔬果生活志，我是雅黎。想要身体好，蔬果不能少。一个热爱料理的发型师放下剪刀，拿起锅铲，开了一家素食餐厅，以原味食材、美味健康的料理，希望吸引更多人来吃素。茄子啊是公认的营养大师，料理方式相当多元，而干烧茄子能去除茄子本身的水分，是一道兼具营养与健康的美味蔬食。在台中的一处小宅老巷啊，化身文青蔬食餐厅，凭借着极富创意的料理，成功吸客，印证美味素食也不怕巷子深。在台中有一个热爱料理的发型师，他以一介素人之姿呢，投入蔬食餐饮的行列。他坚持只用天然的食材，用心研发菜单，就是希望有更多的人能够加入蔬食的行列。就因为刚好那时候我跟我美发业的朋友，他本身也是吃素，那因为我们其实都很喜欢到处吃吃喝喝，原本以前有一个构想，就是有一个复合式的一个商店啊，对，那时候我们就想说，那我们先从餐饮开始，是因为这样子我们才开始的素食餐厅的部分。很难想象 Vincent 五年前还是个料理门外汉，对于料理他有着很强烈的简单信念，希望客人不只吃到美味，更能吃到健康，所以他坚持亲手挑选食材。那我们都会比较强调，就是自己要去做比较原始的东西，因为现在很多的加工食品其实不太那么的健康，所以我们会希望说能够尽量把原物料也好，或是食材也好，用一个比较简单不要太复杂的方式去呈现它的味道。抱持着做饭给家人享用的心情， Vincent 不止食材讲究，连餐点的配酱都坚持使用天然食材熬制而成，自制手作酱料也就成了餐厅的亮点之一。我们会用番茄，对，它是嘉义那边的番茄，对，然后我们会搭配到一些像目前我们店里面使用的，它会是意大利品牌的一个番茄糊跟番茄泥，然后会去做这样一个适当的比例调整，那里面可能会加一些，比方说像柠檬汁，这是天然的果酸，然后让它有一个比较果香的气味，然后再加上一些香料的部分，去让它的层次再更完整一点。那当然就是说都是全部从原始材料去组合在一起的。开店之初，原本设定是以意大利面、炖饭、帕里尼这类的西式料理为主，为了吸引更多人吃素，店内也增加了中餐选项。只要能够让大家多吃一次的素食，我觉得那个都是很好的事情。那如果说他觉得吃了哎好吃，可能介绍朋友或是他自己的频率变多，那这个是我们也很希望的一件事情。非科班出身的 Vincent 下了更多功夫研发菜色，像店内招牌菜黑松露森林蘑菇米行面，就满怀他的用心与巧思。黑松露米行面它吃起来比吃米饭还要再更 Q 一点，但是又不像你吃意大利面那么的硬，所以它非常好咀嚼。那再就是因为本身的面积小，所以就是说它在吸附那个酱汁的部分可以更完整，因为本身黑松露它就是一个很好的食材，所以它的气味就是说让你在吃的时候嘴巴跟鼻腔的味道是会存在非常久。开店七个多月， Vincent 的料理和理念得到许多人的行动支持，在他推动蔬食的道路上有了满满的支撑。吃素这件事情，如果说今天因为我们自己本身带头，然后有更多的人愿意加入或是了解或是参与这个方向，如果真的是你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对，那家人也非常支持你的，那你就是很可以很放心的去把你的时间花在这上面。对，值得，值得，值得。大家都知道，颜色越深的蔬果营养越丰富，尤其像是茄子，有紫色的外皮，堪称是健康跟营养兼具的优质蔬果。
但是呢，它在切开或烹煮的时候啊，经常容易变黑，所以啊，大家也认为茄子其实是不太容易料理的食材。今天跟大家做介绍的这道菜叫干烧茄子。我们从茄子的选配开始跟大家做介绍。我们一般去市场挑选茄子的时候，我们都会挑选像这种比较红紫色的，这种的茄子吃起来会比较软烂，也比较好吃。接下来跟大家介绍茄子切配的方法。首先我们会把蒂头去掉，然后以滚刀块的方式去做整线。切完茄子之后，接下来我们会起一个油锅，等油温来到160-180的时候，我们才会下这个茄子。不然你太早下的话，它温度不够，你炸下去的茄子会吃起来非常的油。茄子倒下去之后，我们稍微把它搅拌开，炸的时间约莫10-15秒左右。好，接下来就可以把茄子捞起来放在旁边备用。然后我们把刚才锅子稍微做擦拭的动作之后，一样加一点点沙拉油，炒香我们的辣豆瓣、蚝油。辣豆瓣跟蚝油炒香之后，我们把刚才炸好的茄子放下去翻炒两下。接下来我们下胡椒粉跟糖，紧接着我们会把九层塔下到里面去提升一下它的香气，然后再开大火翻炒两下之后就可以出锅了。今天会选用干烧这个方式，有别于外面一般不懂的方式的话，主要是因为干烧的方式它不加水下去做烹调的方式的呈现，会让茄子吃起来更有它的原味，不会像茄子堡一样它下水下去烧时候烧得太软烂了，就吃不到茄子原本的感觉。今天带来这一道的干烧茄子，大家都可以在家里面试做看看。台中的巷弄里啊，有一间老宅，充满着文青的气息。接下来就让梅君带着大家一起去看看这间隐身在巷弄间的素食餐厅。酒香真的是不怕巷子深哎，在这边啊，台中这边有一个年轻夫妻，他们一起经营在巷子里的素食餐厅。这边呢，你看老屋改建的外观，是不是很对我们文青的胃？到底它这个文青风的外观是不是跟它的内容物一样令人期待呢？我们赶快进去试试看吧，走。哇，这个一定是年轻人会喜欢来的地方，好清新的感觉哦。哦，你好。你好，午安。你好，哇，这是你们的 menu 吗？哎，对，没错，这是我们的 menu。好可爱的菜单哦！那因为我是不吃蛋奶的素食者， okay. 有什么餐点是我可以吃的吗？我来帮你做介绍。那像我们全素的餐点的话，可以推荐你我们店内最火红的是这个三杯杏菇花汁，最多人点的火锅就是这个日式味噌锅。那我就点这两样你推荐的好不好？好，那麻烦你帮我制作，谢谢。简约的质感设计，白色基底为主的美学布置，让这间位于台中的素食餐厅别具特色。今天呢，有我们的 Peggy 店长陪我们一起吃饭。Peggy 店长你好。Hello， 美君。哇，你看这边血腾腾还正在滚的这个味噌豆乳锅，哇，一上来味道都好香哦，那个豆浆跟那个味噌的味道好浓郁哦。来，我跟你说。一个火锅好不好呢？汤头最重要了。我先来试喝一口这个汤，哇，好烫！你看还在冒烟。嗯，好清甜哦，有很多蔬菜在里面的感觉，不会只有那个味噌子的那个死咸味而已。对，这个味噌的汤头啊，其实都是我们调的。嗯，主要的基底的话，我们会先用香菇跟昆布当成高汤基底。那其实这个味噌锅里面它有两种不同日式味噌下去调，那我们会再加那个豆浆来增加它的豆香味，所以它其实这个味噌锅它的汤头的层次很丰富。哇，这个听说是你们的招牌对不对？对，这个都是我们自己手工自己做的紫菜糕，来戚风看看。嗯，紫菜的味道就是很天然，在嘴巴里面散开来，好好吃哦。来，我们来吃下一道，也是他们的招牌哦。这边三杯杏菇花汁，哎，花汁是什么呢？花汁其实是天然的一种
植物，它其实是椰子里面的果肉。你爆出来了，我本来想要猜猜看。来，你说椰肉在这个里面，对不对？这个，一看就知道了。对，没错。超级像的，这个是椰子肉哎，你看它经过烹调之后呢，旁边还有这样一点点卷起来的感觉，这根本就是真的花枝了吧？我来吃一口看看。有像哎，真的有像哎，它那个口感好逼真。这如果不讲，真的不知道它是椰肉哎。蛮多来这边的客人，他们都不是主要是吃素的，荤素隔阂不大的一间店，所以让年轻人也会想要跃跃欲试。嗯，没错。而且整个氛围和环境都非常的文青。今天谢谢我们的佩奇店长，谢谢美君。在厨房不仅有文青网美会喜欢的老房改造清新风，食物也有美味独到处，从各式手作食材中吃得出可爱老板夫妇的心意，暖心又暖胃。在书香的世界里啊，不断的有着新血加入，尽管不是厨师出身或者本来不是素食主义者，但是只要有心加上一点点的创意，大家都能够在推广素食的道路上贡献一己之力。蔬果生活志告诉您素食大小事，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